注意了，建议戴口罩，病毒处于活跃期。最后再提醒一次，2026年流感又来了，千万不要硬扛，也不要乱买药，家里备好2个药，全家老小都能用。这个月以来，流感病毒明显活跃，从一开始嗓子痛、鼻塞、打喷嚏，然后发高烧、咳嗽，甚至10天半个月不见好，药店推荐一堆药，花了钱还不一定有用。其实不用这么折腾，你就记好2个我们医生常用的小药片，去哪儿买都可以。复方菠萝蛋白酶，它既能分解粘痰，促进痰液排出，又能抗炎消水肿，像痰液粘稠、咳痰费力、咳嗽沉闷，或者是喉咙肿痛、有异物感，以及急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引起的上述症状，都能在医生指导下使用，而且没有罂粟壳、麻黄碱等成分，用起来比较放心。对乙酰氨基酚，像流感感冒引发的高烧头疼、全身肌肉酸痛等情况，可以用它来退热镇痛，减轻身体不适感。你都记住了吗？